如果你曾困于黑暗，后来又见到过阳光，那你还能忍受再回到黑暗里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，如果没有你，光明不再有任何意义。糟糕，我忘了自己功力大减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林姑娘，他真的没事了吗？林姑娘别担心，公子的伤并无大碍，只要休息几日便可恢复。幸好受伤的不是你。你回来了，真好。我回来是想弄清楚一些事情。你受伤了？这是什么时候受的伤？我都感觉不到疼了。你的感知？我没有感知了。刚才握着你的手，我才有了感觉。你师姐前几日来找我，说你食之无味，冷暖不知，我便猜到了8、9分。方才见你打斗时的功力，更加印证了我的推测。而你现在有了感知，武功却消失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此中必有蹊跷。你失去感知的时候，一定要留在山庄里，明白吗？绝世武功都传给我了，有什么好怕的？我怕失去你。回忆逐渐变得破碎，勉强拼凑相遇。你先好好养伤，我这次来是想要回我的感知，在你还给我之前，我不会走。若我一直不还给你呢？你可愿留在这儿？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去客房等你。公子，查过了，刺客十分狡猾，暂时没有留下什么踪迹。若是姬定月指使，定是有意查看这里的秘密，
近几日要加强警惕。是。几招之内制服你的人不是姬定兰，而是凌迟。属下亲眼所见，凌迟内功非凡，而姬定兰的功力却大为减退。他为了救凌迟，轻易的就被属下的暗器所击中。此事越来越有意思了。王爷，属下办事不力，还请王爷责罚。也罢，既然凌迟已经回来了，就按照原先的计划行事。是。王爷，你找我？坐吧。姬定兰轻易被冷风所伤，而击退冷风的竟是凌迟。姬定兰演的这出苦肉计究竟是为哪般？难道是皇后的主意？依儿观察，这凌迟的武功确实不在冷风之上。姬定兰向来冷漠无情，如今却跟凌迟打得火热，还肯传授武功于他。看来这个凌迟，不仅仅是皇后一枚棋子那么简单。王爷所言极是。燕儿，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，你和凌迟年幼之时就曾相识吗？记得，只是不知。姬定兰谨慎得很，想要找到与他不利的证据，并不容易。不过凌迟是一个突破口，只要获得他的信任，会有事半功倍之效。王爷的意思是，让我接近凌迟？解开这盘死局的时机，也许就在眼前了。姑娘，吃点东西吧。莫清晨以前过的都是什么日子啊？对着这么多美味佳肴尝不出味道，还不如我们这些跑江湖的，吃什么都香。姑娘，要不我们和公子一起吃吧？不必了，他现在不需要我了。需要的。公子不握着林姑娘的手吃饭，就算是有味觉也无胃口的。姑娘，你就去吧。不要再劝我了。那天我因为他母后的话负气离开，其实并未能体会他的苦衷，就如同我现在才知食之无味是什么感觉。兄长这次有惊无险，以后更要小心为是。
兄长很喜欢这茶。怎讲？小弟还从未见过兄长喝茶时露出这般享受的神情。那日我为阻拦林姑娘回吴墨山庄，求婉姑娘没少埋怨我。你好像很听她的话。我怎么可能会听她的话？我只是在尽力体味她的苦衷。我知道兄长不会伤害林姑娘，林姑娘也放不下兄长，我岂能阻拦？可求婉姑娘担心自己的师妹，也并无过错。所以，你即便心中有苦，也会尽力去体会他人的苦衷。诸法无我，众生皆是我，我尽力体会就是了。心有苦衷，也尽力去体会他人的苦衷。何时开始对女工有兴趣了？双手像裹在套子里，什么都感觉不到。怎么会有血？会好的。你还说要帮我感知世界，你根本就做不到无时无刻在我身边。我做得到。换回来吧，我把感觉还给你，让一切回到原来的样子。原来的样子。我查了一下，当日的气象、天气，一切正常。最大的可能会不会就是吃了不干净的东西？山庄里的膳食从未出过问题。万一是有人带进来的呢？所以你认为，只要能找到非同寻常的食物，就可找到换回来的办法？我爹跟我说过神农尝百草的故事，说不定在寻常食物里能找到互换的秘密呢。荒谬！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有感觉吗？吃的好香啊，我也尝尝。不必，你监督便好。我不放心。这样尝更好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谁的？我的。从小母后就带我到处求医问药，有些方子确有奇效，否则连眼力、听觉这些感知，怕是都要失去了。这个瓶子看着还挺眼熟的，这么有效，我也来试试。药岂能乱吃？这膳房里的东西看起来也没什么问题啊。咱们回屋吧，把当日的情形重现一遍。
没准能触动玄机，找到互换的秘密。走。哎，小石怎么样了？没见到，不过兄长说他一切安好。你这是要去哪儿？还不是去找你。你若是再不回来，我就去救小池了。你误会兄长了，兄长对林姑娘真是一片真心。那天林姑娘回乌墨山庄遭遇狂徒跟踪，是兄长舍身相救，自己还受伤了。啊，这还差不多。哎，那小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之前也觉得兄长一向心无挂碍，可如今对林姑娘还真是不顾一切，也着实令我意外和佩服。唉，要是有谁能对我这样舍身相救，我肯定……肯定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这样的人还没生出来呢吧？小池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你若遇险，我定会舍身相救。殿下，顾渊前来叨扰，顾先生别来无恙啊！最近可还在民间为了兴办私塾而奔忙？想不到殿下居然还记得此事。唉，只是在下不才，筹款无方啊。哎呀，来，请屋内一叙吧。哎，好，请来。哎，邱姑娘，账本上盈余如何？账面上也无盈余。无妨，顾兄一心筹办私塾，此举可敬可佩。我可以提前向宫中申领下个月的俸禄，以尽绵薄之力。哎呦，多谢殿下。绵薄之力？绵你个头啊！敢问顾先生所建的私塾坐落在何处？我好把钱款送去。好，私塾尚未完工，场地乱得很，就不劳姑娘大驾了。那顾先生筹得的一款，又是寄存在哪家票号呢？未存票号。并肩子，不扫盘子就过来闯啃。姑娘道个万。项家。想不到碰上燕尾子。在下失敬，告辞，告辞啊！顾兄，这就要走啊？哈哈，突然想起来，今日要去李家取银子，耽误不得，去就来啊！去就来。怎么你们方才说了几句话，他就慌张跑掉了？你们方才说的是什么？为何我听不懂？自然是江湖暗语。这个顾渊已经借了几笔款项了，从未归还。王爷，你不觉得他是个骗子吗？哎，邱姑娘，不得随意怀疑别人。顾兄所为实乃义举，我应当相助啊！义举？靖王殿下，你可是在我南路私塾兴建，均需官家批准。你可曾到工部求证过？啊，尚未求证，但明早我不必了。这个顾渊之前都是以相似的理由借款，我全部都查证过了，无一桩事有属实。啊？他就是个骗子，把你当冤大头，你还在这帮人数钱呢。你之前不也是骗子吗？你竟是这样看我的？这段时间在你府上，帮你开源节流，尽心尽力，账面上终于收支平衡。在你眼里，我竟和这个人是一样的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啊。我看王爷终于说出真心话了。既然如此，我求婉断然也没有留下的必要了。告辞。邱姑娘，定鸾，
说错话了。你放手！咱们好聚好散，今后也不必再见面了。裘姑娘。这里都按照当日的样子重新布置过了。我竟然都不记得，这个房间当时布置得这么漂亮。那我们开始吧。我上次拿东西，我拿了东西，然后我特别生气，我要把它放哪儿来着？哦，对，然后是我要走，拉我。还是没有感觉。哦，对，契约，当时撕契约呢。这契约当时不是都撕毁了吗？还留着干嘛？你当时若真一走了之，这便是你留下的唯一念想。那要是我不回来了，怎么办？还有当时骑马，你干嘛去了？我怕你无法感知天寒，你也无法同别人说，毕竟别人也无法懂你。所以，你只是怕我受寒才去找我的？真是个木头啊！继续吧，撕契约了吧？我干嘛呀？撕啊！你给我！你心中明明知道，我是想你才去寻你的。这还差不多。我听林话说，那日你曾顶撞母后，你当时是怎么想的？我说过，我只想护你周全，我不想娶别人，也不想你受伤，只能得罪母后。可若是母后就是不同意我们在一起呢？那我就带着你离开雾墨山庄，离开南路，到一个谁也不认识的地方，重新开始。那日我想过了，我不该冲动行事，还苛责于你。我受了委屈就拿你撒气，我不该说走就走，对不起。所以你不走了？对不起，还是没能让你恢复感知。再试试。小池，师兄，这几日一切可好？都好都好。师兄这次来是我妹妹的事情有消息了吗？南方来信，对方四处打探，却毫无头绪。这条线索，最终还是断了。啊，没关系，反正也不是这么简单的事情。你先别失望。既然种种可能都能被排除，我认为大理寺肯定有之前的档案。大理寺？嗯，
我妹妹的线索怎么会和大理寺有关？大理寺执掌刑狱审判，自然会有些悬置的旧案，其卷宗是秘而不宣的。你妹妹的养父母假如牵扯其中，自然会造成户籍登入登出的遗失。那现在怎么查呀？你别着急，忘了我就是大理寺的总捕头了。那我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不可，未经允许，大理寺岂可擅入。你啊，就安心等我的消息。那好吧。相信我。啊。听说杜若今日来过，以后他若想来找你，可先通知于我。你今日又不在山庄，他只是来看望我的。来的也怪频繁些。啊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谢谢。这么凉，小心害了风寒。现在也不早了，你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我也困了，睡觉。啊。哎，你怎么还没走？我担心你夜里着凉，我还是在这守着吧。你要一直在这守着？你不会是不打算走了吧？我是真的担心你无法照料自己。明日起，我开始教你如何适应无知无感的生活，如何？184、185、186、187、188、189、190、191、192、190。专注些，我已经数完树冠右侧的树叶，你数得如何了？不是让我练习无知无感吗？这我眼睛都快数花了，数什么树叶呀？在这数。你可知晓如何预判感知，使自己看起来与常人无异一般？对啊，我也很好奇，你以前都是怎么装的呀？首先，你必须牢记平常事物的触觉、味觉，不可做出违背常理的反应。那你怎么观察冷暖，知道该穿多少衣服呢？办法很多，你得先找个平常参照物，比如烈阳通过树冠的角度观察时辰，通过树叶摇摆幅度观察风力，通过树叶形状、颜色的变化感受时节的交替。哦，就这一棵树就能看出这么多东西啊！哎，那你数树叶干嘛呀？数树叶并非目的，只为训练异于常人的敏锐程度。什么意思啊？平常在朝堂之上，我通过平常事物便可判断感知，可面对突如其来的试探，往往也会措手不及。对啊，那些人肯定会出其不意、反其道而行之的试探你，你都怎么应对的？
你必须懂得通过旁人的反应来判断一切，往往周遭一个不经意的细节便会暴露出全部的秘密。旁人能注意到5尺内的一切事物，你便要注意到周遭10尺内的一切情形。哦，所以你是通过数树叶来训练自己的？没错。怪不得你总爱数东西呢，又是数树叶，又是数星星的，我还以为你在捉弄我呢。不光是这些，鸟走花虫、草木云雨，皆是可以找到锻炼的机会和法门的。比如，我能背下《本草经》的草、谷、林、界等所有分类，以及它们的习性。回头你也要背下，我会考察的。啊，我也要背，我这……哎，馒头嘞！刚出锅的热馒头。喂，菜都没有，你也能吃得下去？好吃。靖王府呀，我是待不下去了。你到底跟不跟我走？离开靖王府，去过居无定所的日子。靖王府虽然穷，但是生活还算是平稳。行，那你就自己在这儿待着吧，我先走了。秋姑娘，还请姑娘不要走。我和江湖骗子都是一路人了，留在这里也不合适啊。姑娘还在生气啊？我去工部已经核实过了，顾渊确实骗了我，是裘婉姑娘一直在为靖王府尽心尽力。你若是走了，我还会被人所骗。和我有何干系？当然有干系。靖王府的人丁草木，如若没有裘婉姑娘的照顾，恐怕都会存活不下去。你就忍心看着靖王府自生自灭吗？还请裘婉姑娘大发慈悲，看在凌迟，还有庄老前辈，还有各位神灵的面子上，别走了。那好吧，那就看在各路神灵的面子上，先警告你一次，如果再有下次，我谁的面子都不给。若离开靖王府，就看不到这样的好戏了。林姑娘，请问，《本草经》中的药物独活气味如何？它和当归有何不同？独活苦中带甘，当归苦中含温。独活嘛，治疗风寒头痛；当归嘛，补血润肠。请问，在与别人打斗中不慎自己受伤了，该如何察觉自己的伤口？打斗的时候谁还管得了伤啊？那气势就没有了。现在把对方干倒，然后赶紧跑，伤不伤就不重要了。我怎么没有想到这样的办法？即便有些狼狈，但也算急中生智的办法。算你通过。林姑娘，恭喜你答对所有题目，真的很不错哦。耶！为什么呀？林姑娘，你的嘴。莫金城，你耍诈！我题都答完了。正式虽然合格，家事却未通过，罚抄《本草经》10遍，抄好之前不得外出。10遍，能不能少点啊？不能。
书抄完了吗？啊。这书也太厚了，就不能写短一点吗？我的意思是，好歹这书的结尾加一句，不能让任何人罚抄本书，否则这不是害人的吗？那罚抄《史记》如何？你这也太狠了！我最近无知无感，我觉都睡不好，我哪有心思抄这些啊？睡不好？那你就别睡在客房了，你可以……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现在没有契约，别想让我去你房间睡。哼，那就重签契约。重签？嗯。莫倾城及吴某山庄众人不得伤害凌迟，凌迟不得卸莫倾城胳膊，凌迟不得卸莫倾城腿，凌迟不得……这怎么全反过来了？你可以触碰我的身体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，还是得我来写，我可吃不起这个亏啊。第一，莫倾城必须时刻满足凌迟感知世界的需求。第二，莫倾城不得利用凌迟无感知骗其喝墨汁。第三，莫倾城不得让凌迟罚抄《本草经》和其他各种书籍。第四，莫倾城不得大骂凌迟。早点休息吧。那什么，契约你放在哪儿了？怎么？我突然想起来，还得再加一条。今日不早了，明日再说吧。哦，那我先走了啊。等等。啊！是不是忘了写要在同一张床上睡觉？谁要跟你在同一张床上睡觉？那我恳请你同睡一榻。这可是你说的啊。反正契约里也确实写了，你得时刻帮我感知世界，当然也包括睡觉的时间。放我下来。以后不要再去客房了。别于怨叹命运的交错，突然间，几缕情绪被波动。我想起了一个传说，
雪天来临之时，天寒地冻，相爱的男女在湖畔相见，就可以幸福的厮守一生一世。因为冰雪会把两个人的影子凝结在水里，只要水一直在，他们就一直在。莫清晨，你听到了吗？你睡着了？你说的传说，我怎么都没听说过？师姐告诉我的，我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。心中风起云涌，却故作从容。不如流年染一片红。我希望是真的。走过如初如